大家来收听今天晚上的讲座。疫情期间呢，可能大家就是除了在生活上的不方便，更多呢在关于有些学生或陪读家长上的一些签证啊、办理啊或者续签也遇到很多的问题。所以呢，今天晚上我们通过这个公益讲座给大家更多的帮助。所以我们今天的讲座主题是疫情期间大学申请和签证的问题。我来介绍今天晚上讲座的主办方是加拿大环球教育集团。成立于1999年，至今呢，加拿大环球教育集团成立了21周年，是在加拿大注册的大型综合类教育机构。我们集团分别在多伦多、温哥华和温尼伯等有分支机构，也是加拿大 Language Canada 认证的唯一华人教育品牌。经过了21年的沉淀，我们的学生也是遍布全世界，桃李满天下。我们集团的主要业务包括英语考试培训、课后补习、环球国际名校申请规划中心，还有 EAP 免雅思专本硕项目。英语类考试呢，主要是包括雅思，还有其他类考试培训、资培、SAT 等。现在呢，因为疫情的关系，我们也提供了免费的线上模拟考试机会，请大家可以扫描一下屏幕的下方进行一个注册。除此之外，我们还提供给7到12年级学生的课后补习机会。现在呢是暑期即将要开始了，那么环球教育呢也提供一系列的经典暑期的一些课程，通过云课程的方式呈现给大家，包括了雅思的基础班、雅思的强化班，还有一些 G 类的雅思高分速成班，也包括多邻国考前冲刺班等。那这里呢有个好消息要跟大家说，如果呢各位学生报名了暑期的经典课程的话，有机会再获得 Switch Lite 的游戏机。那么开奖日期呢会在7月2号进行，所以通过学习的机会又能获得赢取奖品的机会，千万不要错过。加拿大环球国际高中是经过加拿大安大略省教育厅注册批准，并且严格审核评估，可以颁发安大略省毕业文凭 OSSD 和大学预备课程学分的国际高中和大学预科学院。多伦多大学呢，以我们集团的总裁宋继平先生命名了多伦多大学宋继平奖学金，目标是鼓励亚裔学生提高语言，精进学业。除此以外呢，环球国际高中呢，现在也在开展云课堂。那这些学分的课程呢，会在7月2号暑期课开班。提供的云课堂课程包括11年级和12年级的各种课型，也有 ESL 英语课程等，能够帮助学生足不出户，能够利用暑期的时间在家提早学习到安省的学分课程。这么灵活的一个上课时间方式，包种类这么丰富的课程，大家千万不要错过。我们集团旗下还包括了名校申请规划中心，包括了安省私校申请、本科和研究生申请、转学申请以及美国和英国大学申请等服务。现在呢，已经过了 OUAC 接受 offer 的 deadline 了，那大家肯定会考虑，我们还有没有机会申请到9月份入学的机会呢？答案是有的，因为呢，通过 OUAC 上，我这边放上的是UTM 的一个截图。蓝色的一些专业仍然还在开放中，那如果学生满足了这些专业的基本要求，
也会获得九月份的录取机会。那当然这个前提下是需要学生满足英语的一个就是 proficiency， 也就是他的一个英语语言水平的要求。但是呢，因为疫情的影响，可能很多学生都不能说完全达到大学的录取的语言要求，那怎么办呢？大家可以关注一下这个项目 EAP 免雅思直通专科本科还有硕士的项目。这个项目的意思呢，就是说在我们的加拿大环球教育集团完成相应水平的英语课程后，学生呢是可以完全免掉语言入读以下我们合作七所高校的专科本科或研究生专业。这也是疫情的一个福音，因为大家无需在等待考场的开放，在家就可以完成一系列的学习，达到这个免雅思的一个要求。我们来看一下这七所高校的话合作的专业几百个，包括了我们很多学生比较热门喜爱的商科、工程系，还有一些就是文科等等。那有部分的小专业呢，可能是学校就是会比较热火，例如说像布鲁克的酿酒专业、湖首的工程系、劳伦森的矿业专业等等，都是非常好的专业。更加重要的是，通过这些专业的学习，大家可以不用受到雅思这个考试的困扰，可能说复读好还是怎么样，都是很多学生现在考虑的一个问题。那这个 EAP 项目呢，主要的优势包括了学习的时间较短，比较容易通过，费用也是比较低廉。更加重要的是，疫情期间呢，这个 EAP 云课堂是提供给大家，在家就能完成这个语言课程。除了免掉雅思以外，大家肯定很关心，因为现在有些学生不但说是雅思的要求没有达到，关键是可能他们连 offer 都没有。通过这个 EAP 项目，我们还可以为学生提供申请到今年九月份的入学 offer， 包括有专科、本科和硕士的 offer。那在这里呢，我也很高兴跟大家分享一个消息。在上周的时间呢，我们的一个 EAP 学员，他是走的是研究生申请，在我们递交的两个工作日之后，他顺利的获得了硕士的 offer。所以呢，在疫情期下，我们的申请效率依然非常的高，而且我们合作的院校非常的配合，在我们提供所有的材料下，拿到 offer 的速度也是很快。那当学生拿到这些 offer 以后，就可以赶紧去办理学习签证。或筹备其他事情。那在这个 EAP 的录取的条件下，可能有学生也会考虑到，我现在申请 offer， 假如九月份入不了学怎么办？那没关系，我们会根据专业的条件设置上，我们可以把拿到九月份入学 offer 的同学上学时间顺延到最早是明年的一月份。同时呢，也要告诉大家，我们下一期 EAP 的开课时间呢，将会为7月20日，也就是说现在没有 offer 或者是雅思入学条件不够的学生，你们依然有机会去申请到这个免雅思的这个通道，通向最快是九月份入学的这些专科本科还有研究生申请。所以呢，专业的事情要交给专业的机构去办理。我们的 EAP 课程设置来说，只要是达到等同于雅思 5.5 分以后完成 EAP 两级的学习，就能达到这个免雅思的标准。大家来看一下，这是我们曾经成功申请过的一些大学跟院校的 offer， 包括有非常出名的多大，还有滑铁卢，还有 McGill 等等的大学，我们都试过。所以呢，大家一定要抓紧这么好的机会。那在这里，我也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个小小的案例。今年呢，我们也是帮助过学生成功的从约克大学转去到了这个 Western 大学。
虽然说受了疫情的影响，但是呢，我们在提交材料上非常迅速，也是帮助到学生能达到自己最想去达到的一个专业的学习，所以也是我们的荣幸，也非常感谢这些学生对我们的信任。下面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一部分呢，是我们的部分大学还有 EAP offer。那我们最近呢，也是在收集多伦多大学宋继平奖学金的一些申请者的资料。我们也很希望通过今年的一个就是分析还有提名，能够挑选出来最优秀的一些奖学金获得者。所以通过一年的学习，无论是受疫情的影响，还是说有很多自己能够达到不到的困难，处理不到，但是你们只要知道有这样的机会，就能好好的去把握它。特别是像今年疫情，国内的学生就会知道，往年的高考会在六月份，但是今年的话会顺延到七月份。我先预祝大家高考顺利，但是万一如果你们之后高考的分数没有达到自己想要理想的一个分数或水平，你们绝对有机会去通过这个 EAP 项目达到免雅思，最快是九月份，或者是明年的一月份直接来加拿大这个美好的国家高质量的教育制度去念你们的大学。这是希望大家能够把这些信息呢都分享给身边有需要的朋友或同学，帮助他们完全完成这个大学学习的梦想。那说到这里呢，除了疫情旗下的一些大学申请之外，大家也会很关心，因为像我们遇到很多学生或家长咨询，我们的签证有什么就是问题或怎么样，那我们也收集到一些问题给大家分享一下。首先，这些问题包括加拿大疫情旅游限制令对学生和陪读家长的影响，陪读家长延期以及出入境的注意事项，留学生境内大小签续签阻碍和受理的进度等等，也包括了暑期出入境的一些注意事项，还有即将毕业的学生也面临着毕业工签的一些特殊性的一些考虑，也因为上网课，大家有考虑到网课的时效会不会影响到他们后续的一些申请或是工作的安排，也包括境外准备要来到加拿大念书的学生的一些签证的情况。那对于这些问题呢，大家不用担心，因为我们今天晚上呢，非常荣幸的邀请到易威联盟创始人，也是两位都是获得了加拿大注册移民法律顾问资格的 Emma 张女士，还有然毅先生的光临，为大家解读这些疫情下的签证疑难杂症，也是在疫情期下最新的一个政策解读，能够帮助到我们的学生和家长解除现在的一些疑问。那我们现在呢，连线一下 Emma。Hello Emma，你好，请问您能听到我说话吗？可以听到非常清楚。哎，好的，您好。那我接下来呢，我就把这个时间交给您，为我们的观众来解读一下这些疫情的签证情况。好的，谢谢梁老师。首先非常感谢环球教育能够创造这次机会，能够集学生所急及家长所急呢，然后专门安排了这么一次线上的疫情期间特殊的签证留学，包括签证在内的一些政策的一个讲座。那么首先呢，也感谢来到线上的各位家长和同学们。但是这些学生呢想回国，于是在境内呢像往常一样申请了小签，但这个小签就一直没有消息。好，有的人说我机票都已经买了，我这个机票改来改去已经好不容易成型了，我要回国了，机票价格也不菲，但是我小签一直没消息，怎么办？那么按照以往，比如说去年暑假，很多学生呢也有这种情况，就是甚至是小签获批了，但是这个没有时间寄护照了，因为寄到渥太华的话，来回也需要一些时间，担心护照不能如期的收到，耽误回国，所以他们呢是选择回国，然后拿着这一张这个要求寄护照，我们叫 Original Passport Request，有这么一封信，要求把这个信寄到。把这个信连同护照寄到渥太华去贴签的这封信呢，
带到北京，带到任何一个中国的签证中心都可以顺利贴签，这是过去哈，今年以前过去的经验是完全没有问题的。好，那么今年呢，这个就有一个政策上的调整，这个要特别要提醒大家注意的，就是为什么小签一直没有获批？因为小签本身来讲的话，它的审理是应该是很简单的。啊，因为你学签都获批了，小签只是一个走一个流程，基本上基本信息都能核实的情况下，都很快就获批了。但是今年呢，它就很慢。那么我们呢，在同行之间也做了一些调查哈，就是看有没有同行真的是被学生申请了小签之后呢，已经顺利收到了，只不过时间很长。但是我们从我们的这个收集的信息来看，没有一个同行是真的是学生小签收到了，也就是说，基本上即便你是在加拿大境内，哈，递交了小签，它仍然是一个叫 TRV，叫 Temporary Resident Visa 的一个申请。所以加拿大境内因为受到了这个整个封关政策的影响呢，它其实是 pending on hold，就是它不受理，它跟所有的签证一样，不管你是境内境外的 TRV。他不受理，就是他收到了，他也给你档案号了，哈，就 submission confirmation letter 这些都有，但是他不具体受理，因为我们可以猜测哈，他压根儿就不想放你回国，因为他不想避，就他想尽可能避免这种出入。当你如果出境了，你就有可能进来，那你入境的时候呢，有可能会有一些其他的政策调整，所以他尽可能的，其实他并不鼓励你回国，也就是说移民局。从官方来讲，他不鼓励这些已经在加拿大境内的人来做这个出入境的这个行为。所以，我们呢是对给我们的客户建议就是尽可能的避免回国。但是，如果你一定要回国，你没有选择哈，你必须要回国，家里有事儿或者机票已经买好了，确实不想退，不能退，那么你可以回国。但是需要提醒的是，你们要有一个思想准备。就是你回国之后呢，可能小签一直也批不下来啊。不管你这个小签是在哪递的，如果你回到中国去递，有的人说我大签拿到了，我就回国，在中国递，中国递也是网上递啊。因为你要是在签证中心递，使馆不受理纸质的申请，目前的政策是这样哈，不受理。那么不受理的情况下，你就只能网上递交。那其实就跟我们一样哈，也是在网上递交，但它也是不受理。所以你回国之后呢，小签什么时候获批真的不知道。好，即便是小签获批的情况下，你可能贴签也可能会发生问题，所以这个是要提醒大家的。如果回不来，那么就要有思想准备，9月份开始在中国进行 online 的学习，好，就我们说的网课，因为基本上大部分的，不管是中学还是大学，都提供网上教学。那么第三个问题呢？好，我是一名陪读家长。疫情期间，航空公司这个航班取消，我孩子都等于是滞留在这儿了哈。那么，眼看入境时间，加拿大这个时间就满6个月了。因为我们知道，对于一个旅行者，就是 temporary resident visa 的 holder，就是临时访问者，那么入境加拿大呢，就是最多只能待6个月。那么又没有机票让我及时离境，该怎么办呢？这个时候我们就说需要申请一个叫 visitor record 的。东西，这个叫什么呢？这个我们就简单的把它做翻译成临时访问居民访问签证的续签申请。好，这个续签申请呢，在你接近6个月之前，你就一定要递交了。好，那么递交之后呢，这就是一个你合法待着的状态，即便没有及时获批，就是你说我的这个马上这个我7月初就要过期了。好，我7月初。就马上就等于是我在加拿大待过6个月了，那没关系，现在马上递交。那么7月份，即便没有获批，你仍然在加拿大是一个叫做 implied status，就是我们说的一个默认合法的一个状态，可以继续在加拿大待着，等待这个续签申请的获批。好，那么下一个问题，我是一名留学生，大小签一直下不来。好，我也不能回国，那么爸妈想暑假过来看我行不行？哈，这个问题也很典型，因为很多人就觉得说我回不去，但是父母来看我应该也是很容易的。但实际上，按照目前疫情下的这个封关禁令，豁免人群里面不包括留学生的家长。
好，也就是说，目前能够来探亲，因为这个来探望自己的孩子就属于探亲，对吗？那么探亲目前的豁免人群仅包括加拿大公民和永久居民的 immediate family， 也就是我们所说的直系亲人，好，直系家属。那么对于留学生来讲，如果没有特殊的原因，父母想来呢是过不来的。就如果他想来，这个即便是到了，就是航空公司让他上飞机，但是落地加拿大的时候也有机会，就是直接遣返。好，我们遇到过这样的情况，在之前的这个禁令豁免人群还没有扩大的情况下，甚至一些来探亲的老人啊，来看孙女儿的都不被允许入境。那么想入境的话，也有一个情况，就是要向移民局专门写信要求要给一个叫做 authorization letter 的东西。啊，这个怎么申请呢？我们待会儿会把这个具体的向移民局写信的这封邮箱呢发到群里面哈，发到群里面或者发在待会儿这个聊天记录里面，你们可以去写信。但是提供的文件除了孩子的有效学签之外，还要解释具体的原因。你要强调你确实是有一个 detailed 不得不来的一个原因。那么如果移民局认为是合理的、是必要的一个旅行，他会给你发这封信，允许你来。否则的话是来不了的，也就是说你有机会来，在特殊情况下啊，移民局还是通人性的，他会考量，但是不是一个普通的原因你就可以来的。好，这是第四个问题。第五个问题，我是一名原定九月入学的新生，但是刚刚得知我的学签拒签了，那么听说加拿大允许我在上中国上网课，是这样吗？是的。好，移民局也好，学校也好，都允许学生在外国，好，我们说的外国就是加拿大以外的国家来上网课。那么这个网课呢，就是要看这个整个教育局或者是大学的一个安排，有可能是有这种需要你去倒时差，不是倒时差，就克服我们说时差的这个困难啊，有可能要熬夜上课，这是有可能的，但是他允许你在中国上课。那么好，下一个问题，我是一名计划在九月入学的留学新生，拿到录取通知了，但是加拿大这个疫情还没控制，我很担心九月学校无法恢复正常，我该怎么办？好焦虑。那么这种情况下呢，就是我们建议是跟学校来取得联系，看学校对新生的九月份的入学是怎样的安排。我相信大部分的学校都提供网课，包括今天是6月27号，6月26号昨天多大也都专门发布了这个信息，就是九月份这个是网课哈，提供网上授课。所以呢，如果你比如说你拿到学签了哈，你是想来，但是又担心这个有疫情，就是这种非常不知道左右摇摆，不知道该怎么办的情况下，建议跟学校直接取得联系，看有没有适合你的接下来九月的一个计划。因为就我所知，包括环球高中哈，他们即便是九月新生，如果不能够来上，就是来学校上课，他们甚至从七月份，好，就是夏天的时候，就可以让学生开始在网上进行，正常的学习，提前开始适应，都是有这种选择的。好，下一页。好，我已经大学毕业了，学校没有人上班啊。就是要申请这个毕业工签的话，一般都要学校开具这些毕业信啊、成绩单这些嘛。那如果学校没人上班、没有人回应的情况下该怎么办呢？我们知道申请毕业工签的条件，一必须在这个毕业工就是你的这个毕业之后的这个180天之内必须申请的。那么有一些学生又着急工作，因为你只有申请了毕业工签，递交了这个申请之后，你开始积累你以后合法的就是帮助你移民的这个工作经验才开始生效。你在没有递交这个工签之前，你的这个工作经验是不能够积累的，甚至是你如果学毕业已经结束很久了的话，你这个打工其实是会有一个灰色地带，是比较需要比较谨慎的。那么这些学生确实是需要马上递交工签，因为他不递交工签他就没法去工作。那么这种情况下呢，移民局也网开一面哈，对于这种情况专门给了一个这个特殊政策，就是如果没有毕业信也没有成绩单的情况下是可以递交毕业工签的。但是呢，在递交完之后，如果
果学校回应了，给了你毕业信和成绩单呢，那么你就可以通过 web form， 就是网上的一个专门跟移民局沟通的一个途径，来把这些必要的文件给它补齐。好，这个是一个选择的方法，但是可以允许马上申请，然后马上开始工作了。那么第八个问题，我在加拿大境内学校改成网络授课，是否会影响毕业工签的申请？那么这个呢，加拿大移民局的疫情期间的特殊政策也专门强调和说明，在加拿大，这个学生呢，其实不管他是在加拿大境内还是境外哈，他的学校改成网络授课之后，他没有选择，他必须要上网课。那么以前呢，就是说对于工签、毕业工签的申请，他有一个要求，就是这个网络授课占整个的比率，它是有要求的。那么现在呢，它放宽了这个要求，也就是说你的整个网络授课的这个时长占到了整个学习时长的50%，都不会影响你的毕业生工签的申请。好，这个是可以请大家放心的。但是对于这个工签的这个时长啊等等的，我们待会儿对下一个问题会再继续解答。如果我没有获批学签而在加拿大境外开始网课学习，这些学习时长会被计入申请毕业工签，申请毕业的工签中吧？这个问题可能有人没怎么看懂哈。这个问题指的是什么呢？有一些学生，他这个因为刚才上一个问题讲到了，移民局是允许你在网上上课的，不管你在境内境外，你都可以网上上课，也不会影响你申请这个工签。但是特别需要强调的是，这个有一个比较 tricky 的有一个点，就是你如果想要申请时间长一点的工签，因为我们知道毕业生工签它跟你的整个学习时长有关的哈，你如果只上了一年，那你的毕业工签就只能批一年。如果你的学制是两年以上哈，两年、三年、四年，那么你在毕业的时候申请这个毕业工签，它最多能给你到三年。这个工签的时长是因为会涉及到毕业生未来积累工作经验，积累加拿大的工作经验来移民的，他对移民分数是有影响的，所以这个毕业工签的时长其实蛮关键的。那么这个学生呢，在境外学习，好，他不影响毕业工签整个时长。但是如果这个学生他没有学签，就说因为现在这不是比如说9月开学了，有一些学生现在在境外申请，网上申请学签，这个大使馆也签证中心也不批，甚至拒签。好，甚至拒签。那这种情况下，他还是想上课，那么他可以在境外开始网课，他也毕业之后也可以申请毕业工签。但是他没有学签就开始在境外开始网课的这段时间，他是不会被计入整个毕业工签的时长的。也就是说，什么样的学生会受到影响呢？如果这个学生他是四年的本科，其实影响不大，因为他这个比如说我们说12月31号之前他都在国内上网课，那么等于是三四个月甚至半年的时间他都在国内上网课。但是呢，他整个学习的时长是四年，对吗？四年减去前面的半年还有三年半，一定是超过了两年的时间。所以只要你满足两年以上的时间呢，他这个毕业工签他还是给你发三年。但是那些比如说他就是一个两年的课程，好，他两年的课程本来可以升三年的学毕业工签的，但是因为他没有学签就开始在境外申请上网课呢，开始上了几个月，那么这就变成了他整个学习的时长，虽然学习的 program 虽然是两年的，但是因为他没有学签，在境外学习的时长是半年，那么扣掉这半年之后，他就变成了他只上了一年半，那这个时候呢，他就拿不到一个三年的工签，是这个意思，大家明白了吗？所以就说这个还是就是大家要提醒注意的一点。好，下一个问题，如果我已经申请了境内访问签，犹豫是否回国，回国之后收到体检通知，这个哈，也是不光是学生家长和学生了，包括一些探亲的老人都会经常问到的。所谓的境内访问延期，就是我刚才说的 visitor record 的申请哈。那么 visitor record 申请呢，它的受理时长一直很久啊，不管是不是疫情期间，它都差不多都要三个多月才能够获批。那么这种情况下呢，有些人就说，我本来是这个7月份要回国的，
好，我已经来了半年了，我七月份要回国的，结果这航空公司改期啊，改来改去，最后我的这个机票要，我要八月底才回国，所以他就必须要在境内申请一个访问签的延期。他递交申请之后，在这个没批的情况下，他在境内是合法的，我刚才已经讲过了。但是呢，他说我八月底我要回去了，八月底我走的时候，这个 visa record 就这个延期还没批，那我已经回国了，我已经回到中国了。我是不是可以把这个我递交的访问这个延期的这个续签申请我就给撤了呀，反正他也没批，对吧，我已经回国了，我就撤了吧。不可以，千万不可以。为什么？因为当你撤了之后，移民局的档案里面就相当于没有递交过这个申请。没有递交过这个申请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你七月份到八月底这一个半月的时间在加拿大是非法的。因为只有你递交之后，你这个就是已经递交在等待过程当中，它是一个 implied status， 我们说的默认合法状态。但是你当你把这个签证的这个续签的申请给 withdraw 了，撤销之后呢，那移民局就视同于你没有交过，那这个时候就会有一个，就是有一个时间段是一个空档期，可能会影响到你未来入境，所以千万要谨慎这一点。另外一个就是你回国之后体检是必须体检，当你收到了这封信哈，我们说延期不一定要体检，不是必须的。那么移民局要求你体检，那你就必须体检，不管你在什么国家，你只要收到了，你就必须要去体检，这个叫做 compliance 哈，我们说的。如果你收到了体检通知，你说反正我已经回国，我不体检，那么你入境的时候呢，移民局就会看到你是 non-compliance， 就是你没有按照我移民局给你的要求来做这个事情。所以呢，他会要求你，要么他拒绝你入境，严重的情况下，要么就是给你一个很短的一个时间，要求你入到加拿大之后马上要去体检啊，给你一个很短的时间。当然我们说你入境加拿大之后，你马上体检完之后，在这个很短的时间内又递交一个续签申请，它是有可能你可以再获批，但就是说会给自己造成不必要的麻烦，因为就看你运气好不好，入境的时候万一遇上一个不太通情达理的一个 officer， 他有可能认为你这个没有遵守移民局给你的这个 instruction 去履行你应该的职责而拒绝你入境是有可能的，所以这个要提醒到。那么好，第十一个问题，我的学签或者工签未来几周内将到期，但是 OK 目前没有，抱歉，我这里有点遮挡，我看一下，把这个最小化。哦，好，目前无法更新护照，或者无法取得足够的支持文件，可以申请学签或工签续签吗？护照非常关键，好，护照非常关键。这个即便是不在疫情期间，对于移民局来说，经常会遇到的问题就是，当你给我一个护照，是一个很短期的护照。那他给你批的学签和工签就是到这个护照有效期这一天，所以就说有时候就你就会觉得很不划算啊。很多学生就说我这个递交上去之后还有三个月我护照就到期了，那他给你批一个三个月的学签或工签，当然有时候没办法的情况下，为了保证自己在加拿大合法是可以这样做，但我们尽可能的都会提醒我们的客户提早去更新护照。那么在现在疫情的情况下，我知道中国大使馆和领事馆它的这个整个流程也是一个特殊的流程，所以呢我们专门也去向领事馆专门取得了这个信息哈，就是领事馆的邮箱哈，我们写在下面的这个邮箱，如果你想要预约去更新护照是可以的，但必须预约，不是像以前就是说预约那个申请护照的那个预约，是先去向使馆的邮箱告诉他我的这个护照什么时候到期，我有多么紧急的情况，不管是学签工签涉及到加拿大的合法状态，我必须要及时的要拿到一个更新的护照，你要把自己的这个就是紧急的事由和你的这个请求要写邮件发到这个邮箱去，那么使馆会给你回应，会给你专门安排时间让你去更新这个护照，所以这个更新护照是仍然可以进行的，只不过流程有一些特殊。好，那么在下面这个邮箱呢，就是我刚才讲到的，如果真的是有一些家长在境外，比如说孩子在加拿大没有人照顾，这个真的生病了
哈，真的生病了，然后或者是甚至一些极端的个案哈，咱就不乌鸦嘴。但是就是你确实要来，必须要来的情况下，可以写信到加拿大移民局这个邮箱，告诉他你的学孩子的这个在加拿大的状态是什么，学签，好，学签要附上去。另外就是他会要求有一些细节，你要告诉移民局是什么原因，好，具体是什么原因。我们建议呢，当然这个是可以，家长可以自己写哈。但我们建议，因为在跟移民局交涉的过程当中，你要知道移民局的点，所以如果你真的需要这个专业人士的协助呢，也可以来联络我们，我们来帮你写这个信都是可以的。好，那么下一个问题，好像我记得常见问题就是11个，对吗？下一页是，应该是我要把话筒交给易然了。好，下面呢就是。对于一个疫情下哈，对于一些学生去自己去网上看这些中文的也好，甚至是官网的一些信息也好，但是因为对移民政策的不了解呢，他有对政策有一个误解，哈，也是很有可能会发生问题的。那么这个呢，我们把话筒交给我们的另外一位持牌移民顾问易然来给大家具体解读一下。Hello，大家好，可以听到我吗？我这边看不到我自己的，因为我在 share screen，所以，如果可以听到的话，艾玛可以听到我吗可以可以，？OK，好，哎，也能非常，看到你。好的，非常感谢艾玛和库利安的这个讲解。然后，因为我们时间的关系，我就直接切入主题。我叫易然，我也是 EV 联盟的持牌移民顾问，我现在是在Nova Scotia 的 Halifax。为大家做一些讲解。首先我们看到这个疫情确实给我们的生活，还有这个签证啊，各个方面带来很大的一个影响。那么，特别是在这个越是在这种情况下，其实包括移民局他们每天的都会有一些update。我们现在也是在每天在接收一些很多的各个方面的信息。但是我想说的是，大家不要这个。病急乱投医，就是有时候看到一些新信息，甚至小道消息，就会把它当成一个指导去做。我现在大家这个屏幕上展示的这个，其实是一个非常典型的例子。这个甚至不是小道消息，这个就是我们移民局的官方网站，就是 IRCC 有一个 question and answer 的一个机制，它其中的一个问题。那么我简单翻译一下这个问题，就是说。我是一名这个中国人，现在在加拿大短暂停留，但是本来想尽快离开，但是因为这个新冠疫情的影响，我现在不可以去离境，前段时间是不可以离境的。那么我可以在加拿大这个滞留更久吗？这个其实艾玛刚才讲过，就学生来讲的话，其实是申请这个 visitor record，就是旅游签延签就可以了。但是我们看移民局的这个回答，有一些这个案例其实是两个同学截图给我的，甚至有一个同学已经申请了这个工签的延期，在不合法的情况下，因为他在下面有一句话是说，If you want to continue work or studying，you may be able to extend your work permit or study permit if you are eligible。这句话的意思是，你可以去继续工作或者是学习。你可以去申请你的工签延签或者是学签延签，但是前提条件下是你符合条件。那么很多学生，特别是这个毕业工签，快毕业快到期的学生，我自己的客户有一个就是问到我这个，甚至他已经递出了这个申请，就是他以为在疫情阶段，就是因为这句话的影响，他觉得是可以直接去续毕业工签的。但其实上，毕业工签暂时移民局没有因为 coronavirus 给出特殊的这个政策，是不可以续签的。那么他说的，如果是符合条件的话，比如说你有配偶工签，或者是这个你有这个 LMIA 的批复等等很多情况了。总而言之，我们不要看到一些信息，我们就直接转化成自己的案例，就是完全不做深入调查，直接就去递交，这样的话会造成比较不好的后果。然后我就有个现实案例，我就在我们进行这个讲座当中，我就看到有两个人，有三个家长给我发这个，不知道你们能看见这个叫突发 CIC 曝光，加拿大停止技术移民，这个就是一个把它挡一下，一个媒体，
一个媒体发出来的这样的一个标题，然后就导致像这样一般的媒体标题就会导致非常多的误导性。所以说我在刚才我们这个讲座当中就有好多家长开始问我这个是怎么回事，所以这其实也就是快速通道中的一个所谓的他暂时因为 coronavirus 他不去抽取skilled worker 的这个在池子里面的人，但并不代表就是加拿大停止技术移民。加拿大技术移民有很多种类，有不同的省提名项目都是属于技术移民。他这样用标题一概而过的话，会对很多正在申请移民的人产生非常大的这个心理压力，也会对我们的工作产生很多不必要的这个结果。所以总而言之，这个案例就告诉大家，如果自己遇到一些这种情况，最好还是找专业的人士去问一下，或者甚至可以打电话给移民局去把情况问清楚，再做这个，再根据自己的情况去做申请。然后这个也是比较一个比较新的一个案子，我是想激励一下，因为这个在疫情当中确实每一天大家都是不好的新闻。那么这个是我们昨天刚刚收到的一个续学签的批复，这个也是着实的震惊了我一下。我们是在6月23号递出的这个申请，然后就是在昨天我们收到了这个学签的批复，可以看到它是2020年6月25号过期，然后昨天是批到了2021年10月18日，所以说，但现在官网上面显示的是续学签是86天，这个我不是说我们有多么厉害啊，就是所有的这个申请我们都能3天申请来，我并不是这个意思，只是说在疫情当中，我们确实也接到很多奇奇怪怪的这个审判的情况，就是有时候本来要等很长时间的案子他也会突然就批得很快，所以说在疫情阶段也给大家一定的信心，有可能你是这个幸运的人，你就可以就是你的申请会被批得很快，但是我们个人是跟移民局没有特殊的关系，我们对于所有的申请都是按照一定的标准去递交，那么有些人就是批得比其他人快，有些人等的时间有可能是超出了移民局这个审理时间，但这在疫情阶段都是有可能的。也请大家已经递交出来续学签的话，可以耐心等待，包括这个刚才艾玛说到的打指纹，我们就耐心等待它这个疫情好转。那么可能听讲座的也有一些是陪读家长，然后我就针对困在这边的陪读家长，你们是否有一些别的选择？因为现在如果全部在家里待的话可能也没有什么事情。第一个情况是我们也是今年的一个案例，这个家长本来是过来这个陪孩子入学的，1月份入学，结果过来之后疫情就在加拿大爆发之后就没有办法回去了，所以他就索性在加拿大报了一个语言学习班开始进行学习。那么其实在加拿大是有旅游签转学签的这么一个政策，它的要求是你在入境的6个月之内，那么你如果完成了一个这个大学或者是学院的一个指定学习课程的 conditional 的一个课程，那么你只要在6个月之内完成这个课程，那么你就有机会从境内直接申请把旅游签转成学签。其实它的好处是，第一，你可以在这段疫情时间去丰富自己，提高自己的英语水平，为将来这个也许有移民打算的家长做一些准备。第二个其实是，如果是你拿到了学签或者是一会儿我们聊到的工签，家长任意一方拿到学签或者工签的话，你的孩子如果上的是还没有上大学以前的公立学校都是可以免费就读的。而且对，是这个我是觉得拿学签的一个好处。第二个选择是有些家长如果是已经在国内有这个经商经验，或者是做过经理级别的这个职业，那么是有机会拿到这个我们所谓的 C11 和 C12 工签。 C11 和 C12 是两个工签法案，其实是一个工签法案的代码，我们就简称 C11 或者是 C12 工签。那么你有机会在加拿大直接购买或者是成立一家公司，那么就可以申请到这个C11 工签。
这个我这因为时间关系不展开，只是给大家说一下有这个选项。那么第三个就是可以考虑有些家长是否要已经满足了移民条件，那么移完民之后，其实你的孩子在上大学之后就不需要再交这个国际留学生费了，可以省去学费。那么如果是因为困在这边的话，不妨可以就是联系专业顾问去了解一些自己的移民条件是否符合。然后我的这个部分到这里，然后再次感谢主办方这个环球教育，然后这个是我们的联系方式和公众号客服号。如果对刚才我们介绍的内容有兴趣的话，也可以扫码去联系我们。好的，那我的部分就到这里，我把这个谢谢依然。稍微想纠正一个小小的口误哈，刚才依然说这个公签和学签家长学签的话，这个学生免费公立教育其实是大学以前哈，可能刚才依然你嘴里说的是大学以后。应该是大学以前，对，大学以前就是中学阶段、小学阶段它都是免费，但是大学以后不是啊，这个稍微纠正一下。对，这个是我的一个口误。对。好的，非常感谢呢，两位的持牌就是顾问 Emma 张女士，还有然毅先生的对我们讲座，就是包括一些大家困惑的问题进行一个非常专业的讲解，也在最后这个时间，就像 Emma 就是纠正这个话题，也说明白，就是有些事情是交给专业的人做去放心。无论是怎么样，有一个专业的团队帮助大家，无论在申请大学上还是说在签证的续签上面等等条件，都能达到最好的帮助。那像刚刚然说到的一个情况，就是说现在有很多的陪读家长也遇到了说旅游签想转学签的情况。其实结合到我们学校像这个 EAP 的专本硕项目，因为它是一个免雅思，那对于一个就是有意向继续留在加拿大的家长来说，走这个渠道是非常适合的。像我前几天也接触到我一些学生的就是家长去询问这个就是项目，所以呢其实疫情之下既是一个挑战又是一个机遇，所以像这种情况的话，家长呢是可以通过这种方式去达到旅游签转学签，并且顺利能留在加拿大这边，就是继续合法就是 stay 就是留在这边的一个机会。那更加重要是呢在疫情期下，无论你是雅思的成绩达不到大学的要求，还是说甚至可能连 offer 都没有，可能想要去一个更好的学校的机会，也可以说联系我们去寻找更多的机会。那当然呢，今晚因为讲座的时间关系呢，我也看到很多热心的观众朋友们留言去咨询关于签证或者大学的问题。那呢，请来就是扫码我们屏幕的一个二维码，可以呢加入到我们的一个群里面，到时呢我们会有相应的专家去解答大家的问题。那希望通过今晚的讲座呢，能给大家在疫情期下的一些最新的政策和最新的消息给到你们帮助，也希望呢这个疫情能够尽快过去，所有人都恢复到正常的生活、工作和学习当中。那祝福各位就是能够健康顺利的度过这一切的难关。那我们再次感谢易威联盟的两位就是专业的顾问老师 Emma 张女士和然毅先生，也感谢屏幕前面的各位听众们对我们环球教育公益性讲座的支持。那祝国内的朋友们早安，加拿大这边的朋友们晚安，拜拜。谢谢环球的梁老师。我想刚才在毅然讲的时候呢，我大概浏览一下有人提问哈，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今天就是不能一一的回答。我不知道梁老师我是不是还有时间回应其中的一个问题，我觉得这个问题还挺关键的。哦，好的，那请您说一下。好，因为我看到有家长在问关于这个3月18号截止，就是3月18号前后的这个一个时间点哈，因为疫情政策呢对于学签入境的这个豁免条款呢，加拿大移民局有一个明文的说法，就是说你什么这样的学签持有人可以回来呢，就是要么你是有一个 valid study permit， 就是你有一个有效的学签，或者呢你是3月18号之前获批的这个学签。那么我们的理解呢是，如果你是一个大学生，比如说你的学签是去年获批的，好，你的学签是四年的，
你去年获批的，那么这个一定是在3月18号之前获批的，而且你是一个有效的学签，那么这样的学生呢是可以回来的。那么对于3月18号以后，比如说像一些续签的学生，他是3月18号之后获批的，那么这种学生呢，他目前的政策是并没有豁免你回来的。还有一种情况，什么样的学生能回来呢？就是有些学签持有人，他的学签是到今年9月30号，对吗？大部分的中学生，他的学签是一年一续，他的学签是到今年9月30号过期，那么所以他手头有效的学签是去年的，比如说六七月份签发的一个学签，他新的学签已经交了续签申请，还没有获批，那他手头这个有效的9月30号才过期的这个学签就是一个有效的学签。那么我们的实际经验是，上周一我们确实有学生，11年级的学生拿着一个去年9月30号去年获批今年9月30号才到期的学签，上周一是顺利入境了。好，但是对于3月18号之后获批的学签，我真的建议大家谨慎，千万不要去，除非你真的很有本钱去试，我不建议去试。这也是为什么你看我们刚才讲到的所有的这个小签，境内的小签续签申请，加拿大移民局都不批，到现在不批的原因，其实他不想放你回去，他也不想，他想尽可能避免这种学生的出境的这种往来，为了配合加拿大政府来做这个疫情的防控，所以这个是给大家特别提醒的一点。好，谢谢。好的，非常感谢 Emma， 也说明呢我们的专业顾问老师呢就是争取分秒，希望能回复大家的问题。那因为也是今晚的一个时长的安排，我看到陆续有很多就是学生或家长问一些就是包括旅转学呀，或者说一些签证方面的问题。那我们这边呢在屏幕上提供了二维码给大家，大家扫描入群，然后呢我们在群里面请相应的专家给大家解答，希望呢能够给大家在疫情之下的一些温暖，解决这些所有的问题。那非常感谢 Emma， 那祝各位呢就是国内的朋友们早安，然后这边的朋友们晚安，我们下期再会了，拜拜。好，拜拜。拜拜。